除了大雨，也要留意风势。气象署已经针对台中、彰化、云林等地发布陆上强风特报。今天晚上到明天晚上呢，这些地区可能会有阵风11级以上的几率。彰化鹿港镇今天就刮起了强风，出现宛如沙尘暴的风吹沙景象，连路边的车辆也积满泥沙，还有鹰架遭到强风吹倒。所幸是没有人员受伤。而云林则是有全运会场外的摊贩棚架和招牌都被吹倒，店家因此无法做生意。强风不断吹，前方马路持续出现风飞沙，还一度连骑士跟汽车都看不到，这宛如沙尘暴一般的场景出现在彰化县鹿港镇。沙足济啊，足差的。足差。啊，不倒垃圾的。啊，你风头都是刷着这，就是多啊。今日加风头。就是今天很风大。明显的风速加上工地扬尘，镇内车辆挡风玻璃也出现厚厚灰尘。当地居民说，只要东北季风增强，就容易出现这种现象。高诶，你高点搞得寒人高哦，东北季风开始强的哦，你拢高诶。气压让这个风速还是持续增强，因为那边干啊，风又强，所以就容易有这种叫做扬沙的作用。郑明典表示，这是干燥碰上风强所出现的扬沙作用。不过强风也把鹿港镇的鹰架吹倒，幸好没有人受伤。彰化市彰水路同样有民宅外墙鹰架不敌强风，整个倒塌。而在云林，则是全运会坏的市集遭殃，摊商的招牌被吹走，帐篷被吹倒。今天是因为风太大不能营业吗？还是那个是飞走了是不是？气象署数据显示，彰化县王功渔港一度出现10级阵风，云林县麦寮同样刮出10级阵风，主因是东北风明显偏强以及台风外围环流影响。而20日上午到21日晚间，中台湾、台中、彰化、云林等地都还可能出现11级以上强阵风，民众要小心留意。风事新闻网孟昭全彰化云林报道。